本影片设有多国语言字幕，请点选此处开启。今天跟大家介绍 IMTS 美国工具机展。IMTS 是世界3大工具机展之一，每2年在美国芝加哥举办，与欧洲 EMO、日本 GINTOF 并列为世界3大工具机展。2024年展出日期为9月9日至14日，共启用东南西北4个展馆，展示主题包含研磨加工、切割、后处理加工、制造与雷射、齿轮制造、金属切割、机械零配件、清洗系统、工业环境、品质管测、品管、放电加工、EDM、控制系统与 CAD/CAM、3D 列印、基层制造、模具、装加系统。2022 IMTS 展出面积达120万平方英尺， 8.6万参观人次，参展商共1816家。除了展示最新技术，也举办多场技术研讨会和专题讲座，提供参观者与专家交流学习的机会。如果您对展览有兴趣，不妨考虑台湾工具机暨零组件工业同业工会与麦斯特旅行社举办的2024 IMTS 美国工具机展考察团，带您参观展览与先进工厂，深入了解最新制造技术，与业界专业人士面对面交流，拓展业务人脉，同时出国散心，领略当地风情。2024美国 IMTS 工具机展考察团暂定参访单位为 Herco 与福特汽车。Herco 自1968年创立，始终保持在 CNC 工具机技术领域领先地位，拥有80多项专利。该公司深刻体认到敏捷性、适应性和获利能力对企业经营的重要性。因此，该公司借由所开发的 ANSI 和对话式编程来制造可靠的 CNC 工具机和同业间功能最全面的控制系统。福特汽车以 T 型车和流水线生产在世界汽车史上闻名于世，利用机器人技术、3D 列印和虚拟实境等最新技术生产，装配过程注重人机协作工程。今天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，如果您喜欢这则展览介绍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将不定期上传世界展会资讯。Master 麦斯特展会报道，我们下次见。